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2年6月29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75篇，列王记下卷第4章第1节到第7节。马太福音第10章16节到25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面对困境。感谢上帝保守，声音愈来愈好势。到明仔载，我就隔离满7天，过来就是爱搁快筛，也希望一切拢真好势。感谢大家的带导。2年外来，全世界拢咧面对这个武汉肺炎这个疫情。变异种的这个病毒世界咧传播吼。咱若称伊做世纪的大灾难，绝对会通过啦吼。病毒甲疫情的变化，每一天拢咧挑战着人类，也是咱咧讲医学专家、防疫专家。根据前副总统陈建仁，副总统伊受访问的时阵，伊表示啦吼，有真侪武汉疫情所发生的代志，是永过从来毋捌想过，也是看见的。所以伫这个面对无共款的困境，当然每一个人拢有无同款的。用各种的方式来面对，是毋咱讲全世界咧面对疫情，各国的处理方式嘛拢无共款。对伫武汉肺炎，咱经历着讲有口암的代志，有疫苗，到伫这个检查的这个试剂、快筛这个。甲现代咱讲进入伫即个治疗的药物等等的科学的方式来面对，但是也有侪无解确定的因素存在。对伫防疫到染疫，先莫来讨论信仰的层面，就对一般人来讲。迄嘛是真正需要信心。对伫疫情发生的时阵，咱对中央防疫中心的信心，过来对迄个大喙암的信心，不过西方人呢，普遍对喙암无有信心啦吼。对即个检查剂，也是讲快筛的即个剂。的信心嘛是真重要。对于伫即个确诊破病隔离的功能，有信心甲耐心。对伫迄个拄摕到 EUA 的即种药剂疫苗、药米的信任等等。拢考验着咱有信心啊无？若无有信心，就会失去咱的耐心，就会乱，就会乱，甚至会致到性命的危险。伫染疫的中间，真实的体验，不但对伫这个治疗、对伫药物有信心以外，搁较有需要强烈的信心来换靠，会通感受到讲有侪人可能伫即种隔离的期间就失去信心，甲伊的耐心，致到着这个治疗失败。咱倒转来看今仔日的经文，以利沙甲伊的先生以利亚共款。拢有拄着一个寡妇，虽然因的背景情形拢无啥共款，
但是即种诶代志中间，拢彰显着上帝诶快乐、宽平，透过先知所要成就诶神业。今仔日诶经文，咱看到一位寡妇，就是一位死去先知诶太太，因为先生过身了后，就无有收入，就互因诶祭主来追讨。用因即种无钱吼，真正无钱，连日常诶生活，都拢迄种需要诶即个橄榄油也已经剩无偌济。即种诶真正送香散请诶中间诶官妇来见伊丽莎，说明伊诶困境。因为祭主要将伊诶两个囝带去卖掉做奴隶。伊丽莎爱伊将伊所剩的细甲管仔的橄榄油摕出来，爱因去甲厝边来照所有空的即个器具内底吼，愈济愈好啦吼。伊丽莎就为因行了神业，这个神业也亲像伊的老师伫迄个有缘期远了后。空闲了后，走甲去西顿眯起来，上帝找就为寡妇甲伊诶囝来照顾伊诶记载。其实呢，即对母仔囝呢，只剩一杯面、一点点油，甲2支茶。但是因为上帝所应允。因诶话讲，毋通惊吓，通照你所讲诶去做。只要先为我做一个小饼、细饼来互我，然后你甲你诶囝做饼，因为耶和华以色列诶上帝安尼讲，即个饭内底诶面袂减少，干仔内底诶油袂欠缺，直到耶和华予雨降落来日子。列王记上卷17章13节到14节，也真类似耶稣基督所行5个饼2尾鱼的神业。当这个饼愈白，饼就愈济；伊丽莎愈倒油，油就愈济。一直到所有的饭、所有的器具拢堆满为止。到后来，佫会通摕去卖钱来行济，会通讲真正是上帝恩典教也用。咱什么时阵会拄着困境，无人会知。咱要拄着什么款的困境，嘛无人会知。耶稣基督甲门徒讲，将来要拆起因出去，因就会亲像进入伫迄个野狼的喙，会拄着侪侪的困难阻碍。所以耶稣基督要求因爱有上帝的智慧。耶稣甲因讲，伫面对所有困境的中间，应该爱有的态度。耶稣讲，着爱留意，我派恁出去，亲像甲羊送入伫迄个野狼的中间。恁着爱亲像蛇共款的灵巧，亲像剪仔共款的温顺，着爱细致。有人要掠恁，带恁去上法庭，伫因的会堂来甲恁鞭拍，为着我的缘故，恁要去互带到统治者甲君王的头前受审问，来因甲外邦人见证福音。恁受审问的时阵，毋通烦恼讲什么，怎样对答。迄个时阵，上帝会指示恁应该爱讲的话，因为恁所讲的毋是家己的话，乃是恁的天父的神正着恁所讲的。耶稣爱咱有灵巧，但是另外一方面爱温顺。
也爱有上帝智慧，爱坚定来倚靠上帝，跟对上帝圣神的引带。这真正是无简单啦吼！咧面对困境，就亲像迄笔来书所讲的信心同款，对伫未看见而且应允有确实的证据，讲了真简单，但是要活出来，完全的倚靠信心来面对困境，其实是困难的。就算是真困难，就好那亲像咧经历这食治疗的武汉的这个药啊同款。医生甲阮讲，因为要治疗有效果，所以非常的苦。伊原爱用这个喜乐的心来领受，食药啊，配合防疫，然后才会当完全会得救。诗篇75篇，上帝啊，阮感谢你，阮感谢你，因为你伫阮身躯边，阮要保养你奇妙的作为。上帝讲，伫所定的日子，我要照公平审判，地甲地上的居民拢摇拽的时，我要互地的基础坚固徛在。我对骄傲的人讲，毋通骄傲；对歹人讲，毋通典位，毋通唱手，毋通硬暗滚讲大声话。人高声毋是对东，也毋是对西，嘛毋是对旷野，只有上帝施行审判。伊互即个降价，互迄个高声，上主手提杯，规杯拢是受气的厚酒。伊甲酒倒出来，地上的歹人拢啉，啉甲焦。毋过我要唱歌称赞雅各的上帝，要永远保养伊的作为，歹人的权势伊会斩断，义人的气力伊会加强。感谢主，伫阮拄着困境的时阵，真做阮的帮赞，互阮会通借着倚靠。借着信靠这种的信心的性命来经历主的救恩，奇妙的恩典伫阮的心中。感谢祈祷，靠主耶稣的圣名求，阿门。